为止，还不是只有这样，还有第八项哦。第八项，第八项，第八项就是，照理讲，我们抄了洪仲丘当天抄了300多项，已经很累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蹲下，蹲下，说我们普通人这样蹲下。对，高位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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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种蹲下，不是，你要这样像好像我们上厕所一样那种蹲法。这样子蹲法。旁边都每一个腿上放两本。等一下，放书做什么？放两本。耶。啊，你不是体能很好吗？我给你抄哦，你给你抄，拜托，这样子蹲很痛苦哎。这样蹲，我跟你讲，立刚，这顶多蹲5分钟你就受不了，脚一定都会麻掉。蹲，双脚也会抖，书本就会掉下来，掉下来，对不对？怎么办？重来。那重来，我根本没有叫你顶好啊，你怎么可以书掉下来？重来，不断的摆，不断的掉，不断的重来。我跟你讲，这都是我们不知道的第八项体能啊！原来还有这项体能哦。对，所以说有一个进步生，他说洪仲丘不是在7月4号的什么时候凌晨往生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7月3号晚上他倒地送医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进步生到了7月4号的晚上就寝的时候，他还听到洪仲丘跌跌撞撞，从我刚刚开头讲的从椅子上跌下去砰砰的声音，然后他说天哪，他回来了，他回来了。你说7月4号晚上他已经往生了，大家晚上已经往生了，大家不知道他送走了，这再没有回来。结果他还可以在夜深人静的时候听到洪仲丘砰砰的声音，他就抓着棉被不敢看也不敢讲话。第二天早上来问所有，就是不管是介护师或其他禁闭生有没有听到，他们说没有，哎，只有你听到。立刚，你听了不会不寒而栗吗？真的是让人感到蛮伤悲的。洪仲丘在这部队里面居然超体能是超成如此这般，但是呢，注意哦，洪仲丘会送到禁闭室里面的最重要一个原因，挡人财路。为什么会挡人财路？五四两旅里面有这么多的财路吗？但是呢，他要爆料之下，使得这个惹来了杀身之祸。可是齐越，好像你以前你的同袍里面也有人因为挡人财路而招来一些麻烦哦。是的，立刚哦，其实我们大家都知道，在部队里面管钱，管钱的人他一定知道钱怎么来，钱怎么付。而这个人谁？这个人就是部队里面的育才室，或有的是阿兵哥的话就是连行政或营行政。 OK， 好，那之前大家不是在讲说范佐宪他一个月会去修车厂3次，而那个修车厂呢他做什么用的？那个修车厂其实长期都是接五四两旅所有军车外修的这些任务。那军车外修的时候他必须要付钱，而付钱这个钱谁在签？这大家可以慢慢兜起来咯。基本上都是范佐宪他们会把车子呢放拿开到那边去给他修，修完之后这个要付给的保养厂钱的时候，签成是副旅长在签。那这样是不是兜起来了？好，那所以所有的钱都要经过副旅长那边经手，没有错。那再来呢，洪仲丘是做什么工作？调度室，他是管车辆调度。那另外管付钱是谁？是育才室。哦，还有个育才室专门管钱的进出。没有错，但是育才室为什么到现在都不能说话也不敢说话呢？其实育才室是整个部队里面算是呢最风险最高的一个业务单位。怎么说？因为跟如果按照国军目前的经费核销制度，公款要法用这个制度底下，所有育才室10个里面9个半通通都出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育才室里面他每个连每个营给的行政事务费非常少，像以前我们连上180几个阿兵哥一个月只有20000块的行政事务费。他里面都有安排好了，比如说训练费可能3000，可能就是政战费可能是5000，或是行政事务费可能是6000。那你只能够在这样子的里面去用，你还不能够去乱用。OK， 好，那这时候怎么办？这时候部队育才室里面他这个钱要去怎么样去周转，他只好有3招。哦，哪3招？第一招呢，就是很多的会用以少报多。什么叫以少报多？很简单嘛，他就说了，可能这东西买的可能是100块，他说报150报200报200。各位，你们看过曾经看过最夸张的？我曾经看过一个单据很好笑，一桶沙拉托1000块。这么贵啊？对，我在讲沙拉托一桶的话，
那到底是多大桶？可能是跟汽油桶一样大。嗯，对。那你会说，那这些衣少包多怎么办？好，很简单，这些发票单据，其实每个营区外面都有专门的五金行。这五金行的老板呢，对这些育才室呢都非常好。为什么？你要空白收据，要多少有多少。嗯，然后呢，甚至这些你只要你在出营区前，你打电话给他，你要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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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会帮你把打包好。打包好之后，他只要出去付完钱，东西拎了他就可以拿走了。啊，这样子哦。然后里面再附上空白收据几张，嗯，一叠。不够再来拿，要多少有多少。也就是说，我给你一堆空白收据，你这个育才室回去你要怎么运筹帷幄，你自己去想办法了，你就自己处理了。那另外的话呢，什么叫乾坤挪移？乾坤挪移这时候就常常会碰到什么？因为有些自愿意的士官或是自愿意的军官，他可能自己出去外面跟朋友唱歌吃饭，他可能自己呢可能买一些什么样的东西，他就会把账单呢丢给育才室。深夜义务压兵哥真的爱那么一部军车吗？真的会自己贴钱给这部军车修他的引擎修他的变速箱吗？让我脑袋想一想，不可能的事情嘛。不过今天早上军高检传讯了五四两旅的少将旅长沈威志咯。沈威志今天有跟何江忠对质，对质的内容为何呢？休息一下来告诉你。洪仲秋枉死案案发到现在呢，目前军高检的办真的是办到了旅长沈威志咯。之前我们节目里面一直提到沈威志，但是呢军方一直不愿办到这个少将，但今天早上传讯他了，下午一点多离开军高检。不过其中是否沈威志跟何江忠这副旅长有对质过呢？我先讲沈威志。沈威志是高华柱的学生，他有一个叔叔在台湾政界也赫赫有名，各位可以去问沈威志的叔叔究竟是谁。嗯，这个人快要70岁，嗯，是一个非常知名的政治人物，都快要做到五院的副院长啊。这个是沈威志的背景这么硬哦。哎，对。然后我先讲沈威志哈，沈威志他是念中正预校。但是因为在预校，我还是讲因故，他离开了中正预校，念一般的高中，一般高中完了，他再回去念陆军官校，跟他是同学。嗯，好，原来两个人是同学哦。对，但是沈威志他跟何江忠之间，他们今天应该会讲到三件事：第一个，到底有没有串证的问题？嗯，那第二个，禁闭单到底怎么签出来的？我还是讲，就是沈旅长，你应该要说实话。他6月27号晚上11点批定，你是不是早上6点以前你也跟着批，说准，嗯，然后要求他立即带他进警闭室。哎呦，一早天才亮，早点您结束就签文了，还真早啊！行政效率好高啊，真是。中华民国有那么好的一个军官，为了一张紧闭单可以晚上11点不下班，这种国军战力我很佩服的。不对吧，他好像11点半还没回营区吧。就是唱歌喝酒完了他回到营区。对嘛，总而言之，他到第二天6月28号批定，6月28号是6点以前。所以我们可以讲，他们对质就是一定是串证的问题嘛。第二个，关于禁闭单的流程的问题。第三个，他们必须要谈旅部连跟旅部之间的隶属的关系嘛。嗯。还有一个，他到底有没有串证？他到底知不知道心腹报告跟体检报告都是假的？嗯。就是说，整个事件的过程，沈威志身为主官，他到底了不了解？所以我现在拜托军高检啊，不要我昨天晚上我在这边谈到沈威志，那你今天约谈他；我谈到那个，那我谈到黄文琦的话，那你明天约谈他。那明天应该要约谈黄文琦了吧？对呀、啊，有可能哦。不，那我不想名嘴办案，我们讲的都是事实。但是沈威志这个角色的扮演到底那是怎么样？各位晓不晓得？沈威志说，我的两个左右手都要办，谁办洪仲秋？所谓左右手就是戴家友哦，政战主任，还有一个张志伟。嗯，然后
沈威士就非常奇怪，如果按照 X 他们讲的，请问一下，你们每一次送紧闭室是由警卫排的排长送，还是参谋主任亲自送？是由排长来送。排长，按照吕布连的规定的话，是应该由排长，但是沈威士却派了张志伟参谋主任。张志伟是参谋主任呢、欸？参谋主任他是来送这个洪仲秋，就进紧闭室。不对了吧？然后张志伟，你是不是乘你军中的内部坐车，带着洪仲秋一路到达禁闭室？你在车上跟他讲，是不是我们都主张所谓的我们？我今天终于搞清楚了，他不是在讲旅长，他在讲陈以仁、何江忠、吴义竹、戴家友，还有一个，还有谁？徐信正。徐信正连长。对。因为洪仲秋大概在车上问他一句，他说连长没有批的话，副连长，好，他说你就是质疑他，只是副连长批的没有送到旅长那边，张志伟就讲了一句，我们都主张关他，但是沈威士讲说副旅长，我张志伟跟戴家友都主张关他，嗯，那张志伟讲是我们就包含了陈以仁啊、徐信正啊、吴义竹啊，他们这些人全部都主张关他。张志伟，你有没有讲过这句话？从参谋主任、从旅长到副旅长，关一个小小的下士是要动用到这三巨头？各位有没有发觉这件事情非常的荒谬？所以我们要求军高检应该明天要传谁？戴家友，还有要传张志伟，他的整个的作业流程有没有串证串供等，这一些才能够水落石出。除了这一部分水落石出以外，我还是在讲何江忠跟沈威士，你听好啊，沈威士，那你听好，你们跟黄天任之间是什么关系？嗯，明天带去看看啊。旅长沈威士今天被军高检给传讯了，但而后的发展会怎么样发展下去呢？大家还记不记得昨天 X 先生讲到的0.7亿跟1.3亿，这五四两旅里面究竟有什么样一个黄金窟呢？我们等一下新闻龙卷风的最劲爆就会来告诉你。在现在进入了新闻龙卷风的最劲爆，我们今天要将一个地图公布出来给大家看。这个地图呢，就是如何虐死洪仲秋的一个犯罪地图。但是说到这五四两旅啊，昨天大家还记得0.7亿跟1.3亿吗？今天 X 先生将要告诉你，五四两旅里面不能说的2亿呢。另外呢，269旅跟五四两旅里面的高情官现在已经进入了一个内斗的状况，看看一个洪仲秋之死引发了多少问题。但还有一点，就是在那天成医院，从269旅送到天成医院的这一段路径当中，天成医院里面究竟怎么样来急救洪仲秋呢？我们在今天要继续的再发展下去。不过呢，如果你是五四两旅退伍的弟兄，如果你是269旅退伍的弟兄，你可以打我们的 X 专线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你知道其中的讯息，记得打我们的 X 专线2792-3151。记得，如果不是台北的朋友，加个02-02-2792-3191，来告诉我们五四两旅里面或者是269旅里面还有令人不堪的事情，就一定要用 X 专线来告诉我们。但是呢，说到这不堪呐、啊，这五四两旅里面呐、啊，其实现在这个时候还真是不堪呐、啊。为什么不堪呢？看看在今天的时候，连五四两旅的旅长沈威士都已经被传讯到军检署了。但你有没有注意到，为什么高军检都在看着我们新闻龙卷风办案呐、啊？我们讲到哪里你就办到哪里，你是不是像我们在之前挤牙膏一样，我们挤多少你就要办多少呢？但今天我们继续挤下去，看你军高检明天你要办什么，就来看看了。洪仲秋这个案子，家属要的是真相，但是全国老百姓呢？全国老百姓他不只要真相，他还要看看这次军方，尤其是处理的前线单位，就是我们讲的军事检察官，你是不是真的办
你是不是能够像包青天一样正在办，那你就名留青史。嗯